只需放上鸡蛋，这样就可以给你的蛋直接进行分级。而目前这台并不能正常工作的机器，就是生产于上世纪40年代的英国机械式鸡蛋分级秤。那么本期视频，我们将跟随这一位正在动手进行拆卸工作、有着修复界标准单位之称的大神 Lab Restoration 拉哥，来对其进行一次完美的修复。这一下拿开底座之后，可以看到主体外壳的外层由于有着深绿色的垂纹漆保护，状况还是蛮好的，而内里的各个部件则因为缺少保护而显得锈迹斑斑。至于这台鸡蛋秤的核心，自然就是这根粗壮的拉簧以及作为杠杆所组成的一套传动机构。这一下在完成了拆卸工作之后，拉哥会使用到脱漆剂来去除外壳上那层老旧的漆面。接着拉哥会对这些变形的部位敲打，让它们回到正常的轨迹。轨迹？那么在规整完毕之后，拉哥会对外壳部分进行喷砂处理，而这一次所使用到的喷料，它就是白钢玉。喷砂顺利结束，接着会对它们进行深绿色粉末涂层的喷涂。搞定了外壳之后，接下来就轮到这些内部零件。同样的，它们也会在规整倒角之后进行喷砂清理。喷砂顺利结束，接着会利用到这种发蓝处理液来对这些内部零件进行冷发蓝处理。那么之所以没有用到热发蓝，一方面除了麻烦以外，另一方面就是这里有这根弹簧，如果对它进行热发蓝的话，这会影响到它的机械性能，因此拉哥索性就全部进行冷发蓝了。顺带的，拉哥也在冷发蓝完毕之后，将内部的组件全部组装起来。接下来要处理的这个是一颗调节螺栓，旋转它的话是可以用来调节初始指标的位置。当这个螺栓清理干净之后，接着就可以将其装到指定的位置。而要将这个处理好的内部结构与外壳组合起来，这里还得将这几颗小螺丝给处理好。还是一样，可以先借助车床来对它们进行打磨清理，之后再给它们进行电镀镍保护处理。镀镍是可以增强零件的抗腐蚀性、硬度、耐磨性以及美观度等等。与之前的漆面涂层、发蓝处理一起，可以说是修复中最常用到的3大保护手段。另外，这里大家如果有仔细看的话，是可以发现拉哥他是有刻意将所有的螺丝槽都拧到一个方向，这个细节呢，真的是有点出乎意料。那么这一下给指标涂上金色漆面之后，就可以处理外面的这个弯曲的刻度牌了。这个部分除了些许的变形并无大碍，上面的标记刻度都是清晰可见的。为了更好的对其进行矫正工作，拉哥他还特意制作了一个这样带有弧形的木头模具。矫正完毕之后，清洗干净，再喷涂上一层透明保护清漆，那么这个原汁原味的刻度牌也就处理好了。这下将刻度盘安装到位之后，那么就剩下最后一个零件，也就是这个专属的鸡蛋托盘。而因为这个托盘它是黄铜材质，所以拉哥会用到生活小妙招来对它进行除锈处理，也就是将面粉和白醋混合起来，形成这样的浆糊，之后再利用保鲜膜和浆糊将托盘包裹起来，放置24个小时。如果说想效果好一点的话，还可以在浆糊里加入一些盐。而在这个浆糊中，真正起到除锈作用的是白醋，至于面粉是为了让醋可以更好的扒拉在零件的外观上。这种除锈方式虽然效率较低，但好在腐蚀性也很小，一些大神会经常拿来给那些老钱币进行除锈工作。这下把这个抛光好的托盘装上，并将指针调至初始刻度，那么这一台生产于上世纪40年代的英国机械式鸡蛋分级秤也就正式修复完成。
那么本期的修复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想同大家講拜拜，再一次謝謝大家來到麥克斯的修復領域，拜拜。